怎么没有在剧场里看见你？我是来接我太太下班的。这部戏我已经看过无数次了，里面的大段台词我都背得下来。可是这部戏的奥菲利亚不再是李晶晶扮演了。不知道陆博士对这部戏有什么见解？在1000个人眼中就有1000个哈姆雷特。在我理解，这是一出关于权力、爱情、复仇的悲剧。到后来所有人都死了，生存还是毁灭，这是个问题。依我看，这出戏讲的是一个人究竟该如何面对自己真实的内心。生存还是毁灭，这是一个值得思考的问题。晶晶，我会拿他们的血来祭奠你的。